深夜2点，陈明躺在客房的床上，突然被一阵轻微的声响惊醒。那声音很奇怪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地板上轻轻摩擦，还夹杂着若有若无的低语声。声音就来自隔壁岳父母的卧室。陈明屏住呼吸，仔细倾听，摩擦声又响了起来，这次更清晰了，仿佛有人在房间里拖拽着什么重物。接着是一声轻微的金属碰撞声，然后又是那种低沉的窃窃私语。他心跳开始加速。岳父王大山今天明明说身体不舒服，早早就睡了，岳母王淑芬也在10点就关灯休息了。现在是深夜2点，他们在房间里做什么？陈明轻手轻脚地下了床，光着脚走到门边。走廊里一片漆黑，只有微弱的月光从窗户洒进来。他小心翼翼地走向岳父母的房间，每一步都尽量不发出声音。越走近，那些声音就越清晰。他听到了岳母压抑的哭泣声，还有岳父焦急的安慰声：“别怕，马上就好了，马上就好了。”陈明的手已经伸向了门把手。3年前，陈明第一次来到这个家时，心情比现在紧张100倍。那时他刚从师范大学毕业，在县城的中学找到了一份语文老师的工作。王小雪是他的大学同学，两人恋爱了4年，到了谈婚论嫁的时候。明明，你别紧张，我爸妈人很好的。小雪在门口握着他的手，感受到了他手心的汗水。陈明整理了一下衬衫，提起手中的礼品。他买了最好的茶叶和补品，花掉了他1个月的工资。门开了，一个慈祥的中年女人出现在门口。这就是小陈吧？快进来，快进来！王淑芬热情地招呼着，眼中满是笑意。岳父王大山坐在沙发上，是个典型的北方汉子，浓眉大眼，说话声音洪亮。他仔细打量着陈明，眼神中带着审视。小陈，听小雪说你是老师。是的，叔叔，我在县一中教语文。陈明恭敬地回答。王大山点点头，当老师好，稳定，有前途。我们家小雪从小就聪明，配你这样的文化人正合适。那顿饭吃得很愉快，王淑芬的手艺很好，做了一桌子菜。陈明小心翼翼地应对着岳父的各种问题，关于工作，关于家庭，关于未来的规划。小陈，你家是农村的？王大山问。是的，叔叔，我父母都是农民，家里条件不太好。陈明如实回答，心里有些忐忑。王大山和王淑芬交换了一个眼神。这没关系，王淑芬笑着说，人品最重要，我看小陈就是个实诚的好孩子。饭后，王大山把陈明叫到了书房。小陈，我直说了，小雪是我们的独生女，我们对她的要求很高，你要娶她就得对她好一辈子。叔叔，我会的，我爱小雪，我会用我的一生来保护她。王大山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我相信你，但是光有爱还不够，还得有能力。你现在工资不高，买房子养家都需要钱。陈明点头，我知道，我会努力的。我们家有个小生意，建材方面的，如果你愿意，可以帮忙打理。当然，你的本职工作也不能放下。这个提议让陈明很意外。他知道岳父家的条件不错，但没想到会主动提出让他参与生意。叔叔，你先别急着回答，回去好好想想。我们家不是要控制你，而是希望你能有更好的发展。那天晚上，陈明和小雪走在回家的路上。我爸怎么跟你说的？小雪问。他提到了生意的事儿。小雪停下脚步。明明我爸是好意，他看你有潜力才愿意帮你。我知道，我只是觉得什么？觉得我还没有证明自己就接受这么大的帮助，心里有些不安。小雪紧紧抱住了他。傻瓜，我们要结婚了，我爸就是你爸，家人之间还分什么彼此？
1个月后，陈明答应了岳父的提议，他开始在课余时间帮忙打理建材生意，主要负责账务和客户联系。岳父教了他很多生意经，也逐渐把一些重要的客户交给他负责。生意做得很顺利，陈明的收入也大幅增加。1年后，他们在县城买了房子，举办了婚礼。婚礼那天，王大山喝了很多酒，拉着陈明的手说：“小陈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们家的儿子了。”王淑芬也抹着眼泪说：“明明，小雪就交给你了，你们要好好过日子。”那时的陈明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结婚后的第2年，陈明发现了一些奇怪的事情。那是一个周末，他和小雪回娘家吃饭。吃完饭后，岳父突然接了个电话，表情变得很严肃。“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”王大山的声音有些急躁。电话挂断后，他匆匆忙忙地要出门。“爸，怎么了？”小雪问。“工地上出了点事儿，我得去看看。”王大山拿起车钥匙就要走。“我跟你一起去吧。”陈明主动提出。“不用，你们在家陪你妈。”王大山摆摆手就走了。那天晚上，王大山很晚才回来，脸色很难看。“大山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”王淑芬担心地问。“没什么大事，一个客户的货款出了问题。”王大山简单地说了一句，就不再多说。但陈明注意到，从那天开始，岳父经常深夜接电话，而且总是避开他们。有一次，陈明半夜起来上厕所，听到书房里传来岳父的声音：“我已经很努力了，再给我一点时间。不能这样做，会出人命的。”声音很小，但陈明听得很清楚。他心里开始担心岳父到底遇到了什么困难。第2天，他试探性地问小雪：“你爸最近是不是有什么烦心事？”“没有啊，怎么了？”小雪不以为然：“我感觉他有些不对劲。”“你想多了，我爸做生意这么多年，什么场面没见过。”陈明没有再说什么，但心里的担心并没有消除。又过了1个月，陈明在整理账务时发现了问题，几笔大额支出没有对应的收入记录，而且这些支出的用途都很模糊。他仔细检查了好几遍，确认没有看错。这天晚上，他忍不住问岳父：“爸，这几笔账我有些看不明白。”王大山接过账本，脸色瞬间变了。这个是我的私人开支，不用记在生意账上，但是金额很大，而且……明，王大山打断了他：“有些事情你不用管太多，做生意有做生意的规矩。”那天晚上，陈明失眠了。他总觉得岳父在隐瞒什么，而且可能是很严重的事情，但他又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毕竟这是岳父的私事。第2天，他决定找小雪谈谈。“小雪，我觉得你爸可能遇到了麻烦。”“什么麻烦？”陈明把自己的发现告诉了他。小雪听完后，表情也变得严肃起来。“你是说我爸在隐瞒什么？”“我不确定，但我觉得我们应该关心一下。”小雪沉默了一会儿：“我回去问问我妈。”那天晚上，小雪给陈明打电话，声音有些哽咽：“明，我妈说我爸确实遇到了一些困难，但她不肯说具体是什么。她只是让我们不要担心，说我爸会处理好的。那我们什么都不要做，就当不知道。我妈说，如果我爸想让我们知道，他会自己说的。”陈明心里很不舒服，他觉得自己应该做些什么，但又不知道该做什么。从那以后，他开始更加仔细地观察岳父的一举一动。他发现岳父经常心事重重，吃饭时也心不在焉。有时候接电话时，岳父的声音会变得很低，像是在求人。最让陈明担心的是，岳父开始变得疑神疑鬼。有一次，陈明去书房拿文件，岳父突然出现在门口，表情很紧张。“你在找什么？”“我想拿上次的合同复印件。”岳父走过来，亲自帮他找文件。“以后这些东西你直接问我要就行了，不用自己翻。”
那一刻，陈明感觉到了岳父对他的防备，这让他很伤心。他一直把岳父当作自己的父亲，没想到岳父却开始防着他。转眼到了结婚第3年，陈明和小雪的感情依然很好，但岳父的问题却越来越严重。春节前夕，发生了一件让陈明永远难忘的事儿。那天晚上，他们全家在一起吃年夜饭，岳父喝了很多酒，话也比平时多。明明，这几年辛苦你了。王大山举起酒杯，爸，您说什么呢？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不，你不明白。王大山的眼中闪着泪光，我这个人做了很多错事。大山，你喝多了。王淑芬赶紧制止。我没喝多。王大山突然大声说道，我要跟明明说清楚。他转向陈明，眼神中满是痛苦。明明，如果有一天我出了事，你要照顾好小雪和你妈。爸，您别这样说。陈明心里一紧，我是认真的。王大山抓住陈明的手，答应我，无论发生什么，你都要保护好他们。那天晚上，王大山哭了。一个50多岁的男人，在年夜饭的餐桌上哭得像个孩子。王淑芬也哭了，小雪也哭了，只有陈明没有哭，因为他被震惊得说不出话来。第二天，王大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，又恢复了往常的样子。但陈明知道，昨天晚上的话绝不是酒后胡言。他开始更加仔细地观察，想要找到问题的根源。机会很快就来了。1个月后，陈明在整理文件时，意外发现了一张纸条。纸条上写着一个地址和一个时间，还有一句话：最后一次，之后就一笔勾销。这是岳父的笔记。陈明犹豫了很久，最终决定按照纸条上的地址去看看。那是一个废弃的工厂，位于城郊。陈明开车到了那里，远远地看到岳父的车已经停在门口。他把车停在隐蔽的地方，悄悄走了过去。透过破碎的窗户，他看到了让他震惊的一幕：岳父跪在地上，面前站着3个陌生的男人，其中一个人手里拿着一根铁棒，正在威胁着什么。王大山，你已经拖了半年了，我们的耐心是有限的，求求你们再给我1个月，我一定想办法。岳父的声音在颤抖。1个月？你以为我们是做慈善的？铁棒重重地敲在岳父身边的地面上，发出刺耳的声音。如果你还不起钱，我们就只能从你女儿身上找补了。听到这句话，陈明的血液几乎凝固了。他想冲进去，但理智告诉他，这样做只会让情况变得更糟。不要动我女儿！岳父突然站起来，有什么事冲我来？那你就赶紧把钱还了。我真的没有钱了，所有的资产都抵押了。那就卖房子，卖车子，想办法。陈明看到岳父又跪了下去，这一次是真的绝望了。他悄悄地离开了那里，心情复杂的无法形容。回到家后，他一整晚都没有睡着。第二天，他找到了小雪。小雪，我必须告诉你一件事。他把昨天看到的一切都告诉了小雪。小雪听完后，脸色变得苍白。你是说我爸欠了很多钱？不只是欠钱，那些人很危险。小雪沉默了很久。我们该怎么办？我觉得我们应该帮助他。怎么帮？我们也没有那么多钱。陈明握住他的手。我们可以想办法。房子可以卖掉，我们可以贷款。明明你，小雪，你爸把我当儿子，我就不能看着他出事儿。那天晚上，陈明做了一个决定，他要主动跟岳父摊牌，然后想办法帮助他渡过难关。但他没想到，还没等他行动，更大的危机就来了。3天后的深夜，陈明接到了岳母的电话。明明，你快来，你爸出事儿了。王淑芬的声音充满了恐慌。陈明和小雪立刻赶到了岳父母家。
一进门，他们就看到王大山坐在沙发上，头上缠着绷带，脸上青一块紫一块。爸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小雪急忙问。没事，就是不小心摔了一跤。王大山勉强笑了笑，但陈明知道这绝不是摔跤造成的。爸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他直接问道。王大山看了他一眼，眼中有些惊讶。你知道什么？我都知道了。陈明坐在岳父面前，我知道您欠了钱，我也知道那些人找过您。王淑芬和小雪都愣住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王大山问。陈明把那天在工厂看到的一切都说了出来。说完后，整个客厅陷入了沉默。王大山长叹了一口气，我不想让你们知道的。爸到底欠了多少钱？小雪问。180万。王大山低声说道。这个数字让所有人都震惊了。怎么会这么多？王淑芬不敢相信。3年前我投资了一个项目，本来以为能赚大钱，结果项目失败了，不仅本金打了水漂，还欠了一屁股债。王大山开始讲述这几年的经历。原来3年前他听朋友介绍投资了一个房地产项目，当时房地产市场很好，他以为能赚一大笔钱。为了投资，他不仅拿出了所有的积蓄，还抵押了房子和店铺，甚至借了高利贷。结果项目烂尾了，开发商跑路了，他的钱全部打了水漂。我本来想慢慢还债，但高利贷的利息太高了。这3年来，我一直在拆东墙补西墙，债务越来越多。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们？小雪哭着问。我不想让你们担心，我以为我能处理好的。陈明听完后心情很复杂，他理解岳父的苦衷，但也为他的隐瞒感到难过。爸，现在说这些都没用了，我们得想办法解决问题。没有办法了，王大山摇摇头，我已经山穷水尽了。我们可以卖房子。陈明说。不行，那是你们的婚房。房子可以再买，但家人不能失去。王淑芬抓住陈明的手。明明，我们不能拖累你们。妈，我们是一家人。那天晚上，他们商量了很久，最终决定卖掉陈明和小雪的房子，再加上岳父名下剩余的资产，大概能凑出100万。虽然还差80万，但至少可以缓解一下压力。第二天，陈明就开始联系房产中介。房子很快就有了买家，但价格比市场价低了不少。陈明没有讨价还价，急着用钱，只能接受。1个星期后，房子卖掉了。陈明拿着钱去找那些债主，希望能够协商分期还款，但那些人的态度很强硬。王大山欠我们的钱必须一次性还清，我们已经尽力了，剩下的钱我们会慢慢还。慢慢还，我们等不了。谈判失败了，那些人给了他们最后的期限，1个月内还清所有债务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回到家后，陈明看到岳父一个人坐在阳台上，眼神空洞。爸，您别担心，我们再想想办法。明明是我害了你们。王大山的声音很低沉。不是您害了我们，是我们一家人遇到了困难。我这辈子做了很多错事，但最对不起的就是你们。陈明坐在岳父身边。爸，不要这样说，每个人都会犯错，重要的是我们要一起面对。如果我消失了，他们就不会为难你们了。听到这句话，陈明心里一紧。您千万不要有这种想法，我已经是个废人了，活着只会拖累你们。爸，陈明抓住岳父的手，您是我们的家人，我们不能失去您。那天晚上，陈明和小雪商量了很久，他们决定无论如何都要保护岳父的安全，但他们没想到危险来得比预想的更快，1个月的期限很快就到了。陈明他们只凑到了120万，还差60万。那些债主如约而至。
这次来的人更多，态度也更加强硬。王大山，时间到了。钱呢？我们已经凑了120万，剩下的什么？我们要的是全部。领头的人一脚踢翻了茶几，别跟我们讲条件，求求你们再给我们一点时间。王淑芬跪在地上求饶，时间，我们已经给了你们太多时间了。陈明站出来，有什么事冲我来，不要为难老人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一个人推了陈明一把，陈明差点摔倒。我是王大山的女婿，他欠的钱我来还。你来还？你有钱吗？我可以想办法。想办法？领头的人冷笑，我们听腻了这句话。他掏出手机拨了个号码，把那个女人带过来。10分钟后，门外传来汽车的声音，几个人押着一个女人走了进来。陈明定睛一看，差点晕倒。被押进来的人是小雪。小雪，陈明想冲过去，但被人拦住了。放开我老婆！想要你老婆安全，就把钱交出来！王大山看到女儿被绑架，整个人都疯了。畜生！放开我女儿！闭嘴！一个人一巴掌打在王大山脸上，小雪的嘴被胶带封住，只能发出呜呜的声音。她的眼中满是恐惧。我们没有那么多钱。陈明大声说道。没有钱，那就用你老婆来抵债。你们想干什么？我们有的是办法让她赚钱。听到这句话，陈明的理智彻底崩溃了。他不顾一切地冲过去，想要救小雪，但他一个人怎么可能打得过这么多人？很快他就被打倒在地。明明！王淑芬哭着喊他的名字。我们再给你们3天时间。领头的人说，3天后如果还没有钱，这个女人就别想回来了。他们带着小雪离开了。陈明躺在地上，感觉整个世界都崩塌了。他从来没有想过自己会遇到这样的绝境。王大山瘫坐在沙发上，整个人像老了10岁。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他不停地重复着这句话。王淑芬已经哭得说不出话来。陈明挣扎着站起来，我们必须救小雪。怎么救？我们没有钱。我去借，去贷款，去想一切办法。接下来的2天，陈明跑遍了所有的银行和借贷公司，但他的信用额度有限，最多只能借到20万，加上之前的120万，总共也就140万，还差40万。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陈明越来越绝望。第3天晚上，他接到了绑匪的电话。钱准备好了吗？还差一点，求求你们。没有商量的余地。明天中午12点，老地方交易。钱不够，人就别想要了。电话挂断了。陈明看着手机，眼中满是绝望。他想到了报警，但又担心会激怒绑匪，让小雪更加危险。夜深了，岳父母都睡了。陈明一个人坐在客厅里，思考着所有可能的办法。突然，他想到了一个人。他的大学同学李强现在在省城做生意，听说很成功。虽然他们已经很久没有联系了，但这是他最后的希望。他立刻给李强打了电话。明明，这么晚了，什么事？陈明把情况简单的说了一遍。你需要多少钱？40万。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儿。明明，不是我不想帮你，但这个数目太大了。我知道这很为难，但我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。这样吧，我手头有20万现金，可以先借给你应急，剩下的我也想想办法。谢谢你。虽然还差20万，但至少有了一线希望。第2天早上，陈明开车去省城取钱。路上，他接到了一个陌生号码的电话。是陈明吗？是的，您是？我是你岳父的朋友，听说你们遇到了困难。您是？我可以帮你们解决问题，但需要见面详谈。
陈明心里一动，这会是救命稻草吗？好的，我们在哪里见面？今天晚上8点，城南的咖啡厅。挂断电话后，陈明心里既兴奋又忧虑。这个陌生人真的能帮助他们吗？晚上8点，陈明准时到达了咖啡厅。一个中年男人坐在角落里，看到陈明后招了招手。你就是陈明吧？我是赵老板。赵老板，您说可以帮我们？当然，但我需要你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赵老板压低声音。今天晚上你要去你岳父家过夜。为什么？因为今晚会有人去你岳父家，你需要在那里。陈明心里涌起不祥的预感。什么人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记住，无论看到什么都不要出声。赵老板站起来，留下一个信封。这里是40万，密码是你岳父的生日。他走了2步，又回头说：记住我的话，今晚无论发生什么都不要出声。陈明拿着信封，心情复杂。他不知道今晚会发生什么，但为了救小雪，他别无选择。晚上10点，陈明回到了岳父家。明明，钱凑齐了吗？王淑芬急切地问。凑齐了。陈明把钱给他们看。王大山看到这么多钱，眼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。明明，这些钱你是从哪里来的？朋友借的。什么朋友这么有钱？陈明没有回答，因为他自己也不知道那个赵老板到底是什么人。明明，今晚你就住在这里吧。王淑芬说，明天一早我们就去救小雪。好的，妈。深夜，陈明躺在客房里，心里忐忑不安。他不知道今晚会发生什么，但他有预感，一切都会有答案。果然，到了深夜2点，他听到了动静，那种轻微的摩擦声，低沉的窃窃私语声，还有岳母压抑的哭泣声。陈明想起了赵老板的话，无论看到什么都不要出声。他轻手轻脚地走向岳父母的房间，门缝里透出微弱的光线。陈明的手伸向门把手，心跳得像要跳出胸膛。他轻轻地推开门，看到了。陈明推开门的瞬间，眼前的景象让他彻底愣住了。房间里，岳父王大山正跪在地上，面前摆着一个巨大的保险柜。保险柜里堆满了现金，在微弱的灯光下闪闪发光。而岳母王淑芬坐在床边，手里拿着一沓沓钞票，正在仔细地数着。这些够了吗？王淑芬小声问道。够了，绝对够了。王大山的声音在颤抖，但不是因为恐惧，而是因为激动。陈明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这个保险柜里的钱至少有几百万。大山，我们这样做对吗？王淑芬停下手中的动作。我们没有选择。如果让明明知道真相，他会怎么看我们？可是我们骗了他这么久。我们不是骗他，我们是保护他。王大山站起来，这些钱本来就是我们的，只是不能让任何人知道。陈明的脑子一片混乱。什么叫这些钱本来就是我们的？什么叫不能让任何人知道？他想起了这3年来岳父的种种异常表现，想起了那些神秘的电话，想起了账目上的疑点。原来一切都是演戏。明明是个好孩子，王淑芬继续说，我们不能让他卷入这些事情，所以我们必须继续演下去。王大山重新蹲下，开始整理保险柜里的钱。明天我们就用这些钱去救小雪，然后告诉明明我们借到了钱。那些债主呢？他们已经得到了他们想要的。陈明越听越糊涂。什么叫他们已经得到了他们想要的？这时，王大山突然说了一句让陈明彻底震惊的话：小雪那边怎么样了？放心吧，她很安全，小李会照顾好她的。陈明感觉自己的世界观在崩塌。小雪的绑架也是假的，他会不会怀疑？王大山问。不会的，
我们安排得很仔细。他以为自己真的被绑架了。那就好。王大山长舒了一口气，这样明明就不会起疑了。陈明终于明白了，这一切都是一场戏。岳父的债务是假的，那些债主是假的，小雪的绑架也是假的。他们在演一出戏，而他就是唯一的观众。但是为什么要这样做？这时王淑芬说了一句话，解开了陈明心中的疑惑。大山，你说我们这样做值得吗？为了试探明明的人品，我们付出了这么大的代价。试探？原来这一切都是为了试探他。值得。王大山的声音很坚定，明明是小雪的丈夫，我们必须确认他是真心爱我们的女儿。可是他已经证明了他愿意卖房子救我们，这还不够。王大山摇摇头，我要看看当我们真的山穷水尽时，他会不会抛弃我们。陈明的心里涌起了愤怒，他们为了试探他，竟然设计了这么复杂的骗局。他想冲进去质问他们，但理智告诉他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他需要搞清楚更多的真相。那些钱是从哪里来的？王淑芬问。3年前那个投资项目其实是成功的。王大山的声音里带着得意，我们不仅没有亏钱，还赚了很多。那你为什么要装作失败的样子？因为我要试探明明。王大山站起来，我要看看当我们家败落时，他会不会嫌弃我们。陈明终于明白了一切，岳父不仅没有亏钱，反而赚了很多钱。但他为了试探自己，故意装作投资失败，欠债累累。现在看来，明明确实是个好孩子。王淑芬说，他愿意为了我们牺牲一切。是的，他通过了我们的考验。王大山点点头，从明天开始，我们就不用再演戏了。那我们怎么解释这些钱？就说是我的一个朋友借给我们的，等过段时间再还给他。陈明听到这里，再也忍不住了，他推开门走了进去。还要演到什么时候？看到陈明出现，王大山和王淑芬都愣住了。明明，你怎么？王淑芬慌忙站起来，想要遮挡保险柜。不用挡了，我都听到了。陈明的声音很平静，但眼中满是失望。王大山缓缓站起来，脸上的表情很复杂。明明，你听到了多少？全部。陈明看着他们，从你们的投资其实是成功的，到小雪的绑架是假的，我全都听到了。房间里陷入了沉默。过了很久，王大山才开口：明明，我们可以解释。解释什么？陈明打断了他，解释你们为什么要骗我，解释你们为什么要试探我。我们没有恶意。王淑芬急忙说道，我们只是想确认你是真心爱小雪的，所以你们就设计了这么复杂的骗局。陈明的声音开始颤抖，让我以为你们遇到了困难，让我卖掉房子，让我以为小雪被绑架了。明明，你要理解我们的苦衷。王大山走向陈明，小雪是我们的独生女，我们必须确保她嫁给了一个好人。确保？陈明冷笑，我们已经结婚3年了，我对小雪的感情还需要你们来确保吗？婚姻是一辈子的事情，我们必须谨慎。谨慎？陈明的声音越来越大，这不是谨慎，这是欺骗。他指着保险柜里的钱，这些钱有多少？王大山犹豫了一下，大概500万。500万？陈明不敢相信，你们有这么多钱，却让我以为你们欠债180万。明明我为了帮你们还债，卖掉了我们的房子。陈明的眼中涌出了泪水，那是我和小雪的家，是我们辛辛苦苦买的，我们可以补偿你。王淑芬说。补偿？陈明摇摇头，有些东西是不能用钱补偿的。他想起了这3年来的种种，为了帮助岳父，他每天都在担心，每天都在想办法筹钱。他放弃了很多机会，放弃了很多梦想，
只为了帮助这个家庭渡过难关。结果这一切都是假的。小雪知道这件事吗？陈明问。王大山和王淑芬交换了一个眼神。他不知道。王淑芬说，我们没有告诉他，所以他也被你们骗了。我们是为了他好。为了他好？陈明感到愤怒，你们让他以为自己被绑架了，让他害怕，让他绝望，这也是为了他好。明明，你听我们解释。我不想听。陈明转身就要走。明明，等等。王大山追上来，你要去哪里？去接小雪。你不能去。为什么不能？陈明回头看着他，因为会破坏你们的计划。不是的，是因为王大山犹豫了。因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现在去接他，他会知道这一切都是假的。那又怎么样？那他会恨我们的。王淑芬哭着说，明明，我们真的是为了你们好。陈明看着他们，心里五味杂陈。他理解他们作为父母的担心，但他不能接受他们的做法。你们知道吗？陈明的声音很轻，这3年来，我一直把你们当作我的亲生父母。明明，我的父母都是农民，文化不高，赚钱也不多，但他们从来没有骗过我，从来没有试探过我。陈明的眼泪终于流了下来。而你们却为了所谓的试探，欺骗了我3年。我们不是故意要伤害你的，但你们确实伤害了我。陈明擦掉眼泪，你们伤害了我对这个家的信任。他走向门口，然后停下来，没有回头。我现在去接小雪，至于我们之间的关系，我需要时间来考虑。明明，不要这样。王淑芬追上来，我们是一家人。一家人？陈明转过身，一家人会互相欺骗吗？我们保证以后再也不会了。以后？陈明苦笑，我怎么知道你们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？这句话像一把刀子，刺痛了王大山和王淑芬的心。他们意识到，他们的试探不仅没有加强彼此的信任，反而破坏了这个家庭的和谐。明明，我们错了。王大山低下了头，我们真的错了。错了？陈明看着他，你们觉得哪里错了？我们不应该欺骗你。还有呢？我们不应该试探你。还有呢？王大山想了想，我们不应该不信任你。对。陈明点点头，你们最大的错误就是不信任我。他看着这2个曾经让他尊敬的长辈，心情复杂。如果你们从一开始就信任我，就不会有这3年的欺骗。明明，我们现在信任你了。王淑芬说，你通过了我们的考验。考验？陈明摇摇头，爱情和婚姻不是考试，不需要考验。他走向门口，我去接小雪了。今晚的事情我会告诉他。不要！王大山和王淑芬同时喊道。为什么不要？因为他会恨我们的。那是你们应该承担的后果。陈明的声音很坚定，你们做了错事就应该承担后果。明明，求求你不要告诉他。王淑芬跪了下来。看到岳母跪在地上，陈明的心软了。我不会主动告诉他，但如果他问起，我不会撒谎。谢谢你，明明。陈明没有再说什么，转身离开了。走在深夜的街道上，他的心情很复杂。他不知道该如何面对小雪，不知道该如何处理这个家庭的关系。但他知道一件事儿，从今以后一切都不一样了。陈明按照绑匪给的地址来到了城郊的一个废弃厂房，但当他推开门时，看到的不是想象中的绑匪，而是小雪安静地坐在一张椅子上，面前放着一桌热腾腾的饭菜。明明，小雪看到他，脸上露出惊讶的表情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接你回家。陈明走向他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他们对我很好。小雪指了指旁边的一个年轻人，这是小李，他一直在照顾我。
那个叫小李的年轻人看到陈明，有些尴尬地笑了笑。陈哥，你来了，你们认识？小雪疑惑地看着他们。陈明没有回答，而是对小李说：“可以让我们单独谈谈吗？”小李点点头，走出了房间。明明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小雪站起来，为什么小李叫你陈哥？你们以前见过吗？陈明看着妻子，心情很复杂。他显然不知道这一切都是假的，他真的以为自己被绑架了。小雪，我问你，这2天你害怕吗？当然害怕。小雪的眼中闪过恐惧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这些绑匪对你这么好？什么意思？陈明坐在他对面，正常的绑匪会给你准备热饭热菜吗？会让你睡在干净的床上吗？小雪愣住了。明明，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这一切都是假的。陈明深吸一口气，你没有被绑架，你爸也没有欠债，这一切都是他们安排的。不可能！小雪立刻反驳，我爸怎么可能做这种事？为了试探我。陈明苦笑，为了确认我是否真心爱你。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陈明把今晚看到和听到的一切都告诉了小雪。随着他的讲述，小雪的脸色越来越苍白。你是说我爸妈为了试探你，故意装作欠债？对。然后安排人假装绑架我？对。而且他们其实很有钱，根本不需要我们帮助？对。小雪沉默了很久，然后突然哭了起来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样做？陈明抱住她，我也想知道为什么。我们结婚3年了，他们还不相信你吗？显然不相信。小雪哭得更厉害了。明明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不是你的错。陈明轻抚她的头发，你也是受害者。可是他们是我的父母，他们做的错事，我也有责任。小雪，你没有责任。他们抱在一起，默默地哭泣。过了很久，小雪才停止哭泣。明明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我不知道。陈明如实说道，我现在很迷茫。你会原谅他们吗？我不知道。陈明摇摇头，我需要时间来消化这一切。那我们的关系呢？什么关系？我们夫妻的关系。小雪担心地看着他，这件事会影响我们的感情吗？陈明认真地看着他，小雪，你觉得呢？我希望不会。那就不会。陈明握住他的手，这是你父母的错，不是你的错。可是我担心你会恨我们这个家庭。我不会恨你。陈明说，但我确实需要时间来处理和你父母的关系。我理解。小雪点点头，如果我是你，我也会很生气。他们又聊了很久，直到天快亮了才离开那个地方。回到家后，王大山和王淑芬已经在客厅里等着了。看到他们回来，2个老人都站了起来。小雪，你没事吧？王淑芬关心地问。小雪看了看陈明，然后看着父母。爸妈，我们需要谈谈。谈什么？王大山心里有些不安。谈谈这3年来发生的事情。王大山和王淑芬的脸色都变了。小雪，你都知道了？王淑芬小声问。我都知道了。小雪的声音很平静，包括投资成功的事儿，包括假绑架的事儿。小雪，我们可以解释。不用解释了。小雪打断了王大山，我只想问你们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你们这样做值得吗？这个问题让王大山和王淑芬都沉默了。为了试探明明，你们欺骗了我们3年。小雪的声音开始颤抖，你们让我们卖掉了房子，让我们承受了巨大的压力，让我们以为这个家真的要完蛋了。小雪，最重要的是，你们伤害了我们之间的信任。小雪的眼泪流了下来。从今以后，我们怎么相信你们说的话？
王大山和王淑芬都低下了头。我们错了。王大山的声音很小，我们真的错了。错了就能解决问题吗？小雪问。被破坏的信任能够轻易修复吗？小雪，我们愿意做任何事情来弥补。王淑芬说。那就给我们时间。小雪看着父母，给我们时间来处理这件事儿。什么意思？我和明明需要搬出去住一段时间。不行，王大山立刻反对，你们是我们的孩子，怎么能搬出去？正因为我们是你们的孩子，所以我们更需要时间来原谅你们。陈明握住小雪的手，表示支持。我们会找个地方住，等我们想清楚了再回来。要多久？王淑芬问。不知道。小雪摇摇头，也许1个月，也许半年，也许更久。小雪，不要这样。王淑芬哭着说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一家人就应该互相信任。小雪站起来，等你们真正学会信任我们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回来。她拉着陈明的手走向房间，我们去收拾东西。在房间里，陈明看着小雪，你真的决定了？决定了。小雪的表情很坚定，我们需要一个新的开始。好，我支持你。他们开始收拾行李。客厅里，王大山和王淑芬相对而坐，都在反思自己的行为。我们是不是做错了？王淑芬问。我们确实做错了。王大山长叹一声，我们太过谨慎了。现在怎么办？等吧。王大山看着儿女的房间，等他们原谅我们的那一天。半个小时后，陈明和小雪收拾好了行李。他们走到客厅，看着2个老人。爸妈，我们走了。小雪说。什么时候回来？王淑芬问。等我们想清楚了就回来。那你们住哪里？我们会找地方的。陈明看着岳父母，心情很复杂。爸妈，我希望你们能明白，我们这样做不是为了惩罚你们，而是为了让这个家庭重新建立信任。我们明白。王大山点点头，我们等你们回来。我们会回来的。小雪说，但需要时间。他们提着行李走向门口。明明，小雪，王淑芬叫住了他们。什么事，妈？对不起。王淑芬深深地鞠了一躬，真的对不起。王大山也站起来，同样鞠了一躬，对不起，我们错了。看到2个老人的道歉，陈明和小雪都红了眼睛。我们会回来的。小雪再次说道，一定会回来的。然后他们离开了。走在街道上，陈明问小雪，你后悔吗？不后悔。小雪摇摇头，有些事情必须要做。那我们去哪里？先找个酒店住下，然后再找房子。好。他们走在深夜的街道上，虽然前路未卜，但心中却有了希望，因为他们知道，只有经历了这样的考验，他们的家庭才能变得更加坚强。3个月后，陈明和小雪回到了那个家。王大山和王淑芬已经在反思中学会了真正的信任。他们没有在试探，没有在欺骗，而是用真心来对待这个家庭的每一个成员。那个保险柜里的钱后来被用来重新买了房子，还帮助了很多需要帮助的人。而陈明和小雪也在这次危机中更加深刻地理解了什么是真正的家庭。从此以后，他们的家庭变得更加和谐，更加幸福，因为他们学会了最重要的一课：家人之间最重要的不是试探，而是信任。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一定要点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。欢迎在留言区发表您的想法。感谢收看。